哦，我觉得这个不得了啊！美国人一定痛苦万分啊！中国大陆发展核动力航母是必然之路，而且中国的核工所在这个部分，我相信已经突破了，技术上绝对突破了啊！技术上核动力突破以后，其他的设计图就不难了，因为中国已经有电池的弹射能力了，有电池的弹射能力，那一旦是核动力航母的话。那吨位就最少是10万吨级以上了，啊，如果10万吨到12万吨的可能性都高了，而且您看到它的就塔台了，放在右后方，您有看到了，哦，塔台这个部分里面很明显的放在右后了，所以它这样的话就增加了它的这个飞机的跑道啊，您看至少3条跑道的这样的一个弹射，我觉得这是一个新航母已经成型了。以中国的打造能力啊，因为中国的目前来讲，模组化的打造能力也已经很成熟，也很有经验，可能会比您刚提到的说2029年可能还会更早，应该会更早。也就是说，美国打造一艘航母是5到6年，我个人认为中国打造一艘航母可能是4到5年，这种核动力潜舰应该是在4到5年。那中国的歼31。事实上也成熟了啊，我们也看到歼31一直不停的在试飞，所以它的舰载机很有可能就是歼31，最重要就是你打造的时间。那我为什么会一直说中国的打造时间会比美国短？因为美国现在的船舰的建造能力是弱的，中国的船舰的建造能力是强的，而一般来讲，中国在打造这个航母的时候。它不一定都在船厂里面打造，它可以在内陆里面的很多工厂就开始打造了。打造完了以后，再运到造船厂，江南造船厂再进行焊接组装。组装所以它可以同时，例如说，它只要先打造出一艘，然后证明这一艘是非常好的，它就可以同时复制好几艘了。但是因为你有一艘新式的航母。你就必须要有新式的带刀侍卫，所以您看到它的新式的带刀侍卫，那也就是只露半截的导弹驱逐舰跟护卫舰，很明显的那就是一个新一代的战舰了，就是您在右下框所看到的，那就是新一代的这个导弹驱逐舰，看起来它的吨位应该是超过1万吨，就是像055、大动55区，的这种大驱，因为。如果有一艘例如说可以有100到200100多的这个垂直发射器，例如说有160、180的垂直发射器，那基本上来讲，它只要一艘护卫就可以，它就不需要2艘护卫舰跟着走了。那因此呢，你一个航母就一个大驱的护卫舰跟着走，你想我只要打造10艘航母，就只要10艘大驱的护卫舰就可以，那这样的话就会减少这个护卫的负担。因为它的这个垂直发射器更多，它的吨位更大，然后它的速度也更快，那这样的话，它就可以护卫这个航母的安全。所以我估计，就是中国它的这种大海军的计划，因为中国本来就是一个海洋大国，中国是世界上唯一的可以同时是海权跟陆权的国家，美国只能够是海海权的权，国家。它没有办法是陆权的国家，那也就是在这个逻辑上来讲，以中国14亿人口，你想未来中国的人均所得只要达到3万美元，中国的航母战斗群绝对不会是12个航母战斗群，中国的国防预算只要达到2%就可以了，